弄成現狀為何是這樣？一起追溯所想要的香港。再想祖先那一生經過的風霜，重拾以往歷過那美事與苦況。任這小島那一方潮浪拍岸，仍願意再潑上一番光。幾多笑與淚，給光陰沖去。幾多愛與夢，永遠亦伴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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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幾多笑與淚，給光陰沖去。